嗨大家，今天要来开箱今年我的黑五圣诞节的部分战利品，因为有一些我还没有拿到，不过拿到的部分呢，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边是我第2次拍黑五圣诞节战利品系列了，如果没有看过的人，可以去看上一次的那一支 Wicked 的 Fan Edition 的这个 CD， 算是豪华版 CD 吧，就是它有一个算是硬壳的精装，算精装，虽然它很薄啦，但是就是有一些照片跟歌词的这个算小小的写真书，然后里面是有 CD 的。我是黑五的时候订的，然后那时候的，因为它是很新的电影嘛，《魔法坏女巫》，所以它新的作品它就没有打折，但是有凑到免运，所以呢就还是划算，因为美国的运费其实也蛮贵的。这个它还有出一款是黑胶盒的，然后里面会有送一些帽子啊、小旗子什么的。我本来也有想，但是它有一点贵，然后我就觉得说那个里面的东西，我除了黑胶以外，其他的我都还好。然后这个里面它还有小卡，我们等一下一起来开，希望它一切安好。今天我又滑到说 Wicked 好像出了一个蓝光收藏版的那个光碟，然后里面还有送2个，就是一个是 Glinda 的皇冠，然后一个是 Alphaba 的那个帽子。测量请讲完好，然后就是还蛮漂亮的。然后我还没有查那个要多少钱，但是因为我家没有蓝光光碟机，所以它就是一个最麻烦的部分。就是我真的很喜欢的人，我觉得就下好离手，因为那个未来可能也会是一个抬价抬到很高的绝版品，大家可以趁机考虑一下。然后来开这个 Wicked， 哇，好紧张哦！其实我觉得它有一点微微的歪歪的。我这次这个是在美国的 Republic Records 订的，就是 Ariana Grande 她所属的经纪公司或唱片公司。其实我不太确定是哪一个，应该算唱片吗？但我记得 Taylor 也是他们是同一间，都是 Republic Records。然后这一次就是 Wicked 的音乐制作也是归他们管，所以呢，我就是在他们的官网买的。其实它不是超级端正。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这边，我的围裙能不能开启？嗨，别对我眼睛。西之大学的那个 logo 到这边，然后它后面有一个条码，然后跟曲目。CD 耶！我等一下就可以用家里的磅礴的那个，因为我爸扩大机的音响还不错，用那个听会很有 feel。等一下去播播看。我刚刚去试镜回来，然后我在路上就在听 Wicked 的 soundtrack， 然后我刚刚听到那个贝耶罗，我其实不知道他的英文怎么念 ，Fiyero 吗？他在唱的那首，对，他刚到学校呢，叫大家不要念书了，我们去玩的那一首，就是我好开心的那首歌。然后他是讲 soundtrack part 1， 好赞哦！有谁讲 lyrics？Stephen Screwards 吗？我都不敢折它欸。它就是有曲目 No One Mourns the Wicked。我觉得 No One Mourns the Wicked 也是很听的时候会很难过就是会想哭。哇，这是翡翠城的照片。但这个感觉是这个是开场的时候吗？大家知道他要上串流了吗？这部好像说12月31号会上串流，但是美国区好像是不是在 Disney Plus 或是 Netflix， 是一个比较小众的会上。然后我不确定台湾区有没有任何的办法可以看到，不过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消息。哇，超美的 Glinda 叫 Ariana Grande。我这次黑五买了好多她的黑胶我，然后这有歌词。很可爱耶，然后 Nazaros 跟 Alphaba， 那我现在就是正在拜读它的原著《女巫前传》，然后它的剧情其实差蛮多的，就是它多了很多细节，然后更复杂，然后人物也更多，就是其实这个音乐剧已经有简化过了，此段有雷，如果会介意的人请跳过。我觉得小说里面蛮多点是蛮不同的，先说它前面其实描述了蛮多 Alphaba 童年跟他妈妈爸爸他们相处的部分，然后在原著小说里面，他除了他们2姐妹之外，还有一个弟弟。
然后弟弟是唯一的至少目前我看到为止他是完好的状态。在小说里面 Nesseros 是他比起像是脚有残疾，比较像是他没有双手，所以他没有办法正常行走。有蛮多不同的地方，比如说像 Fiyero 这个王子呢，他比较像是部落的王子，然后他也不是跟那个 Glinda 配对，他在里面有另外一个老婆，是叫我看的是中译版，他叫什么莎莉玛。然后是他在部落那里7岁就娶了老婆，还帮他生了3个小孩。然后他后来才有跟那个 Elphaba 有在一起，但就是虽然婚内出轨，但他的老婆不是 Glinda， 未婚妻也不是 Glinda， 他们没有相关。他们在小说里目前我读到的部分完全就是认识，但没有任何其他的多余相关。然后有很多细节不一样，然后人物也更多。就我觉得他有把一些人物综合起来，比如说可能把 Fiyero 的未婚妻到老婆这个角色跟 Glinda 结合啊，然后把一些的结合，然后里面有真的蛮更复杂、蛮不一样的地方。所以如果想了解它原始的世界观的人，可以去看一下。这是我从图书馆借的，然后它超破烂，就是大家为什么要这样对待图书馆的书，我真的不懂。然后反正我目前看到一半，我需要赶快，因为电影上映之后它变得很热门，然后现在我后面有超多人在排队，然后我快要必须还它了，所以我就现在在赶工中，就很认真在看。但是看到大概一半的部分，然后我觉得已经超过了电影 Part 1的剧情了。我觉得他们变成好友的这个描写也蛮微妙的，就是没有像电影的铺陈，就是有一个很明确的点让他们变好。我觉得还是有，但是是完全不一样的剧情的编排。然后他们在这个里面，电影是他们在天台嘛，然后开始被追杀，然后他展现出他的魔法什么，然后就是被追杀之后他们分开。但是这里面我现在目前看到这一段应该已经超过那边了，他们已经分开，但他们分开的方式很平和，就是在火车站，然后 Glinda 要回学校，然后他说我不回了，就是我觉得这个政权还有他们这些事情我看不下去，或者我没有办法接受，所以我不想再回去那个学校，然后他就默默离开了。他们没有那种什么哇我飞，然后什么什么，就没有那段，真的蛮不一样的。然后我觉得蛮有趣的是，Glinda在里面其实是主修巫术的所以其实Glinda在里面反而还有一点魔法才能的。基本说他有才能，但他是会一点魔法，他是能变魔法，但他在电影里面基本上都是个麻瓜。然后在小说里面目前的阶段没有看到任何 Elphaba 有展现魔法才能的部分，他没有任何不小心让什么东西爆炸或者什么，他完全目前为止我没有看到他有相关的魔法才能。然后他在学校主修生命科学吧，所以就是跟电影还是蛮不一样的，就是我觉得读起来还是蛮有趣的，因为会突破你的，就是如果你是带电影的成见去看的话，他们是同样的角色跟同一个世界观，但他们的细节非常非常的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还是蛮推荐大家可以去看的。然后它的第2集是女巫之子，其实我不确定这个是在讲什么，然后有可能就跟Wicked 没有关系的，可能就是另外的剧情。既然讲都讲了，就算到一起。我又记了2本，都是《绿野仙踪》。然后这一本呢，就是我是看评价选的，然后大家说这一本算翻译的还不错，但就是真的只有《绿野仙踪》第1集，因为《绿野仙踪》好像原本是10几本吧，然后台湾有翻完的，只有一开始有一个叫水牛出版社，但他们卖的书都已经绝版，然后图书馆也不齐，就是没有10几本都有，我记得图书馆只有5本吧，然后它本身又绝版，所以你也买不到。然后后来这个逗点文创它这超小超可爱，他们有出了这个，都是我从图书馆借的，然后他们出的这一个也是有把全部的绿野仙踪好像14本嘛，全部有翻译完。但是呢，逗点文创他们只有第1集这个奥兹大帝的神奇巫师这一本它有印刷出来，它后面其他全部都是电子书，所以你只能用电子书或是网络平台，或是你有那个阅读器可以看，就是它没有纸本。然后我是超级纸本派，所以我很难过，但我还是有去图书馆排它的电子书的那个预约。这应该是同样剧情，我就想说我来看一下不同版本的翻译长什么样子。而且这个作者他其实翻了非常多次《绿野仙踪》，就除了这本之后，他前几年还有再翻译过一次，就是只有1本的《绿野仙踪》。扯题扯很远，回到我们的这个开箱，我刚刚开到第几页？这个他好像我记得他在电影是翻另外一个名字，但他在小说里叫茉莉帕夫人，而且是个胖子，然后很尖酸刻薄，就是我觉得跟
那个杨紫琼演的形象是蛮不同的。这一张超好看，它的那个是什么啊？灯泡。好，它后面有一个小卡，是这一次他可以学韩团了，搞一些小卡策略。这样，它掉出来了，是这样子。第一张就是 Glinda， 有没有对到 Glinda？ 好爸爸，这是巫师嘛？Oh， 然后 Fiero 吗？他们的合照Buck 蛮有趣的。Buck 在原著小说里面跟他们的关系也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基本上还算是像的了。对，反正就是非常多张，然后背面是 Wicked 的卡背，超好看。外面有一个图案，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现在穿的也是我这次的战利品之一，就很感谢我朋友帮我从美国拿回来，就是他刚好回来过圣诞节，然后我就是寄到他那边。这件是那个 Folklore Taylor Folklore 的那个 cardigan， 然后我是买 M， 可以给大家稍微做个参考。我身高161公分，然后这个 size 的袖子呢，就是会这样子，稍微比我的手长一点。然后长度的话呢，会大概我的大腿一半啦。我觉得如果你小字的话，当然就是买 S 或 M，S 跟 XS 的那个区间，这个尺寸我觉得也 OK。然后我觉得如果我再穿小号应该也 OK。而且我那时候一直在犹豫就是要买哪个，然后后来就是买了之后 XS 跟 S 也没了，所以就是没办法改，所以就接受。但我觉得穿起来还是蛮可爱的。然后我就继续穿这个 cardigan， 来开箱。我其实已经开箱完了，我一收到破布底袋先把它打开，没有，因为我要先确认它有没有问题，比如说撞坏啊、水漏掉啊、没有纸啊。我已经看到网络上太多灾情了，所以我很紧张。我觉得它的那个印字，我拿到版本印的有点不清晰，但我觉得小问题。然后我就是它会有一些就是品质有点参差不齐，它确实是会有一些收边没收好啊，会有一些不知道什么东西拉丝的东西，然后我还要把它清掉。对，有一条拉丝，然后我就是也清不掉，它就粘在上面，所以会没有办法。水虽然有点脏，但是就是会飘着一些奇怪的东西，但是整体来说还 OK。而且至少我是有纸的，有纸我就很满意了。就是有人收到没纸的真的会哭然后他就是会唱 Fortnite， 他就下面有个开关装电池之后，他会唱完一整首的 Fortnite。Send away, but come and get me。我们只能听讲，因为有版权警告。然后超美的，我现在就是圣诞节把它摆在家里，因为很快乐就是哇，然后它的就是上面的字，好像违纪拍得到吗？它上面呢打字机是有字的，然后上面的纸也是有字的，就是全部都是歌词。国外有一些社群账号，然后就有偷偷预告说好像这一颗要出来了，有消息。然后那时候我有看到，但其实我一开始没有什么兴趣。然后是大家有一些人很疯，然后他们那时候那几天就一直在等，觉得说那几天应该要出来，所以他们半夜都在等。然后我们就在聊天，就是在线上聊天。然后那时候就看到他们突然说：“上架了，快点！”然后我就上架了，然后我就也点进去，然后还进去排队，就他进去结账页面就开始排队，跟等那个晴天一样。然后开始排队的时候，我就想说：“我要买吗？就是这好贵哦，一颗$50。那时候算圣诞节黑五档期，所以就是也是官网有免运，寄捷运仓它又是免税州，所以其实我真的就是只有还$50跟捷运仓运回来的运费而已。那时候我就想说要吗？然后我还停在那个结账页面停了可能15分钟，然后才想说好啦，不然买一颗好了，不然到时候没了我可能会后悔。然后我就下单了。然后现在那时候还有很长因为那时候这个好像有5万颗，它出了1个小时才全部收到。但是那时候好像是台湾时间的凌晨2、3点，所以就是很多人台湾人都在睡觉。然后美国人就是觉得说这次量产给的蛮足的，大部分想要的人第一时间进去，1个小时内基本上都有顺利结账，也顺利发货。而且这个未来应该都还会补吧，所以大家就不用太担心。毕竟这个专辑连1周年都还没满嘛，所以就是未来应该会有的。如果真的很喜欢的人，拜托下次看到就请直接下单了，不要犹豫了，不然的话你就会再错过一次。先来说这一次黑五档期入手的这张是 Thank You Next 的那个 Pink and Clear Split 吧，就是粉色跟透明色的
各一半的那一种，然后它算是限定款，但是有可能现在还能买到，因为我后来发现 Ariana Grande 在黑五档期的时候，官网释出了，就它有预告说它接下来要有3张之前限量的胶会限时补货，但它其实没有限时，它就限量补货啊，卖完就没了这样子。然后它是补这个 Split， 然后还有那个 Dangerous Woman 的，就是它的 Swirl， 反正我上图那一张跟那个 Sweetener 的蜜桃胶，然后反正我这一次呢就是买这一张，而且他们的官网非常好，就是他们可以直接寄回台湾，只要12块美金，就直接填台湾地址直接寄回来，就是他们官网非常的大方，就泰勒斯蛮常不行的，他就要看东西，他有东西可以直接寄，有些东西又不能寄，然后有些还会抓你的经常地址，所以我觉得 Ariana Grande 这真的蛮不错的，而且他蛮快就寄到，大概他出货1个礼拜我就收到了，所以就是很不错，而且目前乍看是没有什么问题，就是唯一的问题就是看不出来它是 split， 就是从外观看不出来，所以如果我没有拆封的话，就是里面万一是黑色我就只能哭，但是我现在暂时没有要拆，我要等我的黑胶机买了之后我再来开一集，那个到时候如果有的话我会放资讯卡。再来就是这次有补货的 Sweetener 我也有，但是我不是这一次黑五买的，我是他在暑假好像7、8月的时候有补货过一次，然后也是蛮快就没了。然后那时候因为我还不知道原来 Ariana Grande 的黑胶可以直接寄回台湾，所以那时候我就以为跟泰勒斯一样只能寄美国地址，所以我就寄给就是跟我收这个帮我收外套的这个朋友他家，然后请他帮我收。结果呢，没想到后来我发现其实可以直接寄回台湾，而且直接寄回台湾还比较便宜，因为他们就是我朋友在纽约，然后纽约有州税，然后就是运费加州税之后，反而比你直接寄回台湾的价格还要贵，所以就是大家有时候可能还要确认一下美国官网的每个商品会不太一样。如果可以直接寄回台湾的话，有时候其实是比较划算的。这个就不是这一次，但是这次黑五也有补货，然后我是之前就买了，然后就一直放在我朋友家，然后等到他这次圣诞节回来才拿给我这样。然后这也是我很担心里面其实是普通黑胶，我真的会哭，但是现在是还没有拆封就不知道。然后之后如果可能黑胶来的话，我应该首先拆这个有 split 的，因为这是比较危险，然后到时候再开一个开箱影片给大家吧。接下来介绍一下我这一次黑五买的但 Yours Truly 10周年，它跟 Wicked 是一起的，他们都是从 Republic Records 的官网上买的。然后这一次它在美国官网是7折，就是它的出道专辑10周年版本的涂胶。然后它其实不难买啦，就平常都能买到，但是这次就是有7折就很划算。然后因为它上面有个贴纸，就有说这是10周年限定版，里面是有印图片的图片胶，然后我也还没拆，不过这个我比较不担心有问题，毕竟它外面就是有很明显的贴，虽然也是有可能有签网啦。然后这一张这寄回来，它有一点点就是封膜有一点破，但是整体的问题没有超大，就是我觉得还在我可以接受的范围内，而且它是 Made in Germany， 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会拿到一个德制的，蛮妙的。然后这张我其实有它的原本的普通黑色版，就是有可能大家会看到我前面欧洲的战利品里面有介绍过它，就是我在欧洲荷兰唱片行里面找到，然后很便宜，好像才15块还是25块欧，反正很便宜的价钱，然后我就买了，然后换算台币大概才500-600块吧。那我那时候还想说，它是不是哪里有撞到，还是坏掉，还是拆过，还是什么原因，然后导致它这么便宜，就比官网还要便宜哦。因为官网我记得还要20几块美金，然后它反正是很便宜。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是什么问题吗？结果我检查之后，它不但封膜完整，而且是全新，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它特别便宜，而且它同时现场有2张，然后一张是好像20几块钱，然后这一张10几块钱，然后它们完全一样，我就不知道为什么这张特别便宜，不然它价钱贴错，但还是必须卖给我，所以我那时候就直接买了。乍看是很像的，但是里面好像也是很像，但是有一点点的颜色选用上的不同。我之前有稍微看了一下网络上的开箱，那它背面这个10周年是有亮亮的，那这个就是没有，但它的歌应该是几乎是一样的。然后我现在就是还有一些很多的 Ariana Grande 在我朋友那边，就是还没有回来的。像 Wicked 我这是买 Glenda 的黑胶，就是它封面的那张。虽然我其他也有在考虑，但目前就是只有先买那张。然后还有 Dangerous Woman 说的那个特殊色的，我也是另外买的，就是不是在这一次的美国补货买的，我是在英国的官网买的。然后它在英国官网之前是一直长期有货的，所以如果想要的人可以去看一下英国官网有没有。然后我是寄到朋友那边，英国区的官网其实有蛮多特殊色是长期有的，包含My Everything 的 Split 跟Dangerous Woman 那张的特殊色
特殊彩胶在英国官网都是长期有货，因为买 Everything 那张我之前在英国的时候也有买，然后它在那边，然后现在懒得拿，反正就是我之后欧洲有另外一支片上面会有，我到时候放资讯卡大家可以去看，但我要等我剪出来。那来跟大家看我 Wicked 这次就是看了之后就是很 lucky。我从 Wicked 开始收集 A3 的特点海报了，就是新的兴趣诞生，然后特别买这个 A3 册子要来装它。然后那时候我看得很幸运，就是我是看杜比影院，就是美丽华大集。然后那时候我其实不知道要领实体票券，因为我就是小狒狒，就是我平常看电影没有在管这个，所以我完全不知道规定。然后我不知道要领纸本票券才可以领海报。然后我跑去问他的时候，他说：“要用纸本票券，就是你要开场的时候先换纸本票券，才可以拿纸本票券去领海报。”我就拿手机说：“我用 App 进去了。”然后他就说：“好，没关系。”他还是给我，他就给我这个杜比影院的海报。然后因为那时候刚上映，我刚上映1-2天我就去看了。然后那时候刚上映的时候，他们美丽华的活动是，你只要同时看 IMAX 跟杜比影院这2张票的票根，可以再换一组 Golden Dye 跟 Alphabet 的个人海报的那一款。然后那时候我就说，哈，那这样我没有票根，是不是等于说我那个特点，就算我集到 IMAX 版的票根，我一样不能换？然后那个人就说，对，而且他们没有办法再补印什么票根，因为电影已经播完了。然后他就说，不然 IMAX 你看了吗？我就说还没耶。然后他就说，那再多送你一张 IMAX 的海报好吗？我就说好啊，有什么不好的吗？当然好啊，对吧？然后我就再看了一次杜比影院，获得2张海报。今天是12月27号，就是刚过完圣诞节，请大家去看我的 Lover House 的组装影片，就圣诞节上的那个 Lover House 的影片，大家快点去看。其实平常是没有到超级发疯收藏癖的程度，就只是觉得好像蛮有趣的。如果有喜欢的电影，就可以来搜一下。然后顺便讲一下，这个是我之前看 Jessica 来台北演唱会的时候，他们都有送，然后我发现刚好在 A 上，就把它放进去。然后再来后面是这次星际效应10周年，我有去看微秀的特别场，然后它的那个字是有抗字的，就很漂亮。但是我拿到这有一点点凹到，这其实我不知道是我自己凹到，还是他给我的时候就凹到，因为我之前没有注意，它装在一个塑胶套里面，然后我回家才发现的，然后就来不及了。我忘记说，我还有买 Anthology， 怎么可能没买呢？我的是欧版的，然后是 Made in Germany 的。然后我是因为美国这次 Target 大砍单，我一订它就秒砍，下一秒直接被砍。我订了6次都秒砍，我后来就放弃了，因为 Target 抓集运仓地址抓的蛮严的。然后我的朋友那边，因为朋友那边太多，所以我不好意思再请他们帮我，所以就想说可以的话，先自己买看。这家各国的定价是有价差的，美国是真的比较便宜，然后像欧洲官网的定价就会比较贵。但是 Director Book 这一次的价差其实还好，就是大概100-200台币内，所以我觉得，没有说一定得要从美国买，而且美国还会有州税之类的嘛，就是看你在的州。因为 Target 就是会砍单嘛，所以这张我也不是从 Target 买的，这张我是从欧洲的唱片行的网站订的，然后它的价钱比官网稍微便宜一些，刚好之前有跟他们买过，然后有发现，他们就是在上架之后过几天他们有出。而且他们最近还给我降价，我买完之后还降价，什么鬼？然后反正就是好了，没有差很多。然后他就是帮我直接寄回台湾，然后我觉得非常的不错。然后呢，这一次Anthology我也还没有开，但他寄来还算完好，虽然说它这个有点皱皱的，所以反正就是应该没事吧。就是反正之后等一样，就是等我真的黑胶机买到，最近真的已经在观望了，耶，很喜欢，哈哈。因为我觉得 TVPD 的前面4版还是蛮值得收的，因为我都收了，但我还是得说还是有值得收的部分，因为它前面都有写真书，而且4本的写真的内容是不一样，照片是不一样，虽然歌词是一样，但是它用了很多不同的照片，然后编排也完全不同，所以其实我觉得它那4本还是蛮值得收的。然后日本这一次应该就是今天12月27号，日本会发售他们的 Anthology 的限定7寸版，日本限定版本的 packaging， 日本人设计的7寸胶的那个样子的。突然想到，我拿到我的 Late Night Edition 了，这是我从日本订的，然后我是订，然后送到他们的超商，然后我朋友刚好就是那时候要去日本，他就直接去帮我去超商领货拿回来。就 Late Night Edition 里面
这一版是日本限定版，现在这个款式就是这个 Late Night Edition， 可能只剩下日本有，因为原本美国也有那种就是 Jewel Case 的那一种版本，然后现在已经绝版，很难买到。但我更喜欢日本7寸，因为它就很整齐，它跟其他7寸胶可以放在一起。就是在今天日本发售7寸版的 Anthology， 今天会发售，然后预购的前不知道多少名会有送那个 Anthology 的吊饰，封面吊饰，然后是算特点吧。但是因为我现在没有急要，而且我明年2月就要去日本，所以我就想说，我到时候只去现场看好了。就那个吊饰对我来说吸引力没有到很大，所以没有非得要那个特点不可。然后明年去的时候就一起拿回来，这样也不用再多付运费。所以就是打算明年去日本的时候，好好去唱片行挖挖宝藏。OK， 那这样就是真的讲完了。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然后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可以追踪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跟 Instagram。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